爸爸、猪妈妈、小猪乔治，你们都去哪里了？快出来吧，不要藏了，我找不到你们了。小猪佩奇，不要哭了，我来帮你找爸爸妈妈吧。小猪们是不是都藏到沙堆里面去了？快看，找到了一个小猪，把这只小猪放到这里面吧，我们再来找一下，看能不能找到猪爸爸和猪妈妈吧。又找到了一个小猪，这个是小猪乔治，把乔治也放进这里面继续找吧。找呀找呀，猪爸爸猪妈妈到底藏到哪里了？快看，这是不是猪爸爸啊？快看，终于找到猪爸爸了。把猪爸爸也放到这里面，让我们继续找吧。快看，这是不是猪妈妈呀？啊，终于找到猪妈妈了。哇，太棒了。快看，我们找到了这么多小猪。小猪们把身上弄得太脏了，给他们弄点水洗洗澡吧。好了，小猪们都洗干净了。